步骤嘛，反正专案、画面编排做好之后的话呢，再程式设计，最后呢就是直接把它建制，把它输出，这样理论上就 OK 了。那其他功能的话，我想你们再去了解啦哈。其他这个就一些什么说明啊等等的，我想它这个功能其实还蛮多的，而且它能做的事情真的是超多的哈。理论上以前别的开发环境能做，这也都可以啊，甚至它还可以去把它汇出、汇入啦等等的哈。好，那如果假设我们今天希望哦，再把它做一个简单的修改，比如说你说老师，我觉得一只狗好像有点太单调了哈，可不可以再帮我增加一只猫？哎，那猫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刚刚不是在那个我的范例资料里面呢，有没有看到？其实这边我有再找到一只猫啦，猫的图有没有？这只猫哈还蛮可爱的，我就搜寻一下那个图啊，我就找到这只猫的图 ，OK 哈。好，那猫已经，所以把这个猫下载下来好了 ，OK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猫的声音，猫的声音啊，哦 ，OK， 好，这是猫，哦，没有，这只是因为说真的，网络上要找这个素材真的不太容易哦。当然你可以找你喜欢的动物啦，我这边只是举例，猫跟狗大概最常见的。那如果你想要喜欢别的动物，比如说狮子、老虎啦，有没有大象啦等等的哈？那你也可以去找它的照片跟它的声音 ，OK 哈。那假设啦，我们就先把这两个下载好了。如果我今天希望哦，不要让狗这么孤单的话，那你可以再把猫跟狗都下载，猫的照片跟猫的声音下载哈。然后再来的话怎么做？再来的话一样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一个按钮就对应到一张照片，一个声音。一个音效呢，也就对应到一个声音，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把这个按钮一样把它放过来。那我把它放上面好了，按钮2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多媒体2，这个音效2，音效2拖拉过来。所以按钮2指的就是什么？就是那个猫。猫的话，那我们一样把那个猫的部分选起来上传 ，OK？ 那猫这个它的图放上去，按确定。所以再上传这个 cat 然后再上传 cat 点 mp3，OK 好，然后按确定。好，那我们就有这两个素材，所以把两个元件对应两个素材，然后呢，针对按钮2的部分呢，去设定它的图，然后那个图的话是 cat 点 jpg， 按确定。那这个时候的话 cat 就出现了。那只是说呢，它的宽不 OK 嘛，所以一样嘛，把这个宽改成填满好了，按确定。OK， 然后高度的话呢也填满看看，填满它变成两个都填，一个一半这样好像蛮 OK 的然后呢，把上面的字有没有把它 delete 掉 ，Enter。好，一只猫，一只狗 ，OK 好。然后呢，第一个 OK 了嘛把那个按钮再加一个。音效的话呢，那就是再把它对应到 cat 点 mp3，按确定。好，所以按一下它也能够发出猫叫声所以特别注意。加了按钮2跟音效2然后再来的话，猫目前还不会发出声音，所以怎么发出声音？一样的道理，切换到程式设计。当按钮2怎么样被点选的时候，所以再拖拉过来按钮2指的是那个猫叫声，所以再把猫的叫声音效2的地方把它按播放，把这个放过来，这样的话呢，按一下按钮2。就会播放音效2 ，OK， 那这样应该就写完了，所以程式又写完了，所以你会发现写程式用 APP 的真的很幸福，因为太简单了吧，我就很直觉的 ，OK， 那最后的话呢，我们一样就把它建置一下，把它按下建置为 APK， 那最后一样它会产生一个 QR code， 你可以用手机去扫，一个是用那个什么下载 APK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呢，把它直接安装到我们的那个这个模拟器里面那可以把它 run 起来。理论上应该还蛮简单的，直接多一个就是再把猫请各位再把它加上去。那今天的练习啦，除了说这里我提供给各位的素材之外，那请各位再试着再增加2个吧也许你自己再找2个可爱动物好了，看你喜欢什么动物然后找那个背景图
哦，可能是狮子好了，那再把狮子的声音找到，自己找一下，应该不难吧？哦，如果你实在找不到，不然你录音，自己录音好了，哦，你就假装狮子的声音好了，你模仿一下哦，狮子怎么讲？OK 好了，实在是找不到的话了哦，你就模仿一下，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